成功，你已经72小时没合眼了，休息一会儿吧。明天就是交付样机的最后期限，还有几个参数，今天必须完成。这……完成了，验收系统正式启动。太了不起了！成功，您发明的这套设备价值100亿，您真的不想出售吗？钱再多，能换来核心技术不受制于人吗？这套设备和核心技术，我将会无偿献给国家。周助理，周助理，求您了，这是5亿定金，只要成功，授权一个衍生专利给我们，以后收益的80%，不，90%都归成功。程姐，你太顽固了，科学没有国界，金钱权力不分善恶，人不为钱，天诛地灭。这笔财富你不要，我要。不！我宁可毁掉我半生心血，也不会让它落到你手里。不！老天爷，求你开开眼吧，救救我的灵儿，求你了！这是什么地方？灵儿，你醒了，阿娘在这儿呢。你是谁？灵儿，你是不是上糊涂了？我是娘啊，你到底怎么了？什么？我终于到母爱了，还是一个孩子身上。方灵儿，命还挺硬，居然还没死。柳氏，这丫头不是好端端的在这喘着气吗？你倒是有脸，3天不做工，这个月的月钱你拿什么交？大夫人，请你发发慈悲，赏我点银子找个大夫吧。灵儿她已经发烧3日了，再这样拖下去，恐怕熬不过今晚了。恩典，你一个贱婢出身的妾，也配伸手要钱？老爷能把你们留在府里，已经是天大的恩典了。就是，方灵儿这个死丫头，死了倒清静，省得浪费我们方家的米粮。女孩怎么了？同是方家血脉，凭什么你们锦衣玉食，而我们却要住柴房、做工交钱？这公平吗？公平？你娘是个出生低贱的奴才，你就是个赔钱货，也配跟我们讲公平？没错，你们生来就是下等人，没什么资格讲公平。柳氏，你明天就带着这个丫头片子出去做工，回来交钱给家里。我看，真正的蛀虫是你们这种不劳而获、坐享其成的人。反了天了你了！你个丫头片子，还敢骂人！娘，看着，我今天打死这个晦气东西！
往哪儿跑？今天不打死你！啊！哎呀！哎，我的头！杰儿，杰儿，你没事吧？天杀的死丫头，看看你干的好事儿！大夫人，您别生气，莲儿她不是故意的，刚才是个意外。不，我就是故意的，而且是算好的。这丫头，眼神怎么像变了人？看着心里发毛。妈，我不管，现在就叫人来把这两个贱种打死！灵儿，快别乱说了。大夫人，灵儿她只是发烧烧糊涂了，胡说八道，她怎么可能算好呢？您别生气，我这就给大少爷包扎。滚开！别拿你脏手泼我儿子！我看你们俩就是早有预谋，要害我儿子。来人！啊，夫人！柳氏，你们俩现在要是跪下来，给我儿子磕100个响头，我兴许还能让你们俩多活一会儿。光磕头可不够，我还要你学100声狗叫，从本少爷的胯下钻过去。大夫人，少爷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您不要怪灵儿，她还小，求您高抬贵手饶过她吧。我这就跪下来给你们认错。娘，你起来。像他们这种人不配。今天你们休想再欺负我们！好，你个小贱种，死道理疼歪嘴硬，打死送去乱葬岗，给我上！打！你妖怪！你怎么可能有这么大力气？难不成你真是妖怪？快说，你是妖术哪学的？我这不叫妖法，这叫基础力学。你们还想再看看？那我就再送你们一个魔盘。柳氏，你们两个别得意，明日老爷就回来了。等明日你们要是交不上乐器，我就让老爷把你们俩都赶出去，流落街头，我看你们怎么活！灵儿，你是怎么移得动磨盘的？我发烧，做了个怪梦，梦里女神仙教会我的。难道灵儿高烧3日，真的烧坏了神智？灵儿，不管你变成什么样子，你都是娘的女儿，别怕，娘会永远陪着你的。娘，方家如此待你，你为何从不离开？娘当年卖身葬父，签的是死契，就算娘最后想走，也没有钱赎身。再说了，娘也不想让你变成一个没有爹的野孩子。娘，从今日起，没有人再敢欺辱我们。我会带娘离开方家，让娘过上好日子的，让更多像我们这样的苦命人也过上好日子的。莲儿这眼神，跟以前真的不一样。莲儿，这里就是娘做活的房场了，你在外面乖乖等着，不要乱跑，知道吗？好。你
们都给我过来！3天，还剩最后3天，扬州府的老爷们就要过来提货了。现在连一半都还没吃出来呀！你们都干什么吃的？掌柜的，这云锦花样太繁复，每织1寸，提速上万次，我们手脚都快要断了。是啊，掌柜的，这一日也织不出2寸细锦，这上千匹数目实在是太多了。契约是白纸黑字，1000匹云锦，10万两的买卖，拿不出货，我倾家荡产也赔不起。这作坊倒了，所有人都得喝西北风。这是最典型的低效商场模型，杠杆、滑轮、斜面、螺旋、齿轮这些基础力学原理用在这个时代，岂不是降维碾压？掌柜的，我回来上工。你还知道回来？3天不见人影，我这个织造作坊是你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的，滚出去！掌柜的，之前是我女儿生病了3天，所以这才耽搁了。求求你让我回来吧。行了，我要是不缺人手，你想上工也行，工钱减一半，1天10文。不想干呢就走人。等一下，你凭什么只给10文？这是谁家的孩子？作坊种地，先人出去。灵儿，娘不是让你在外面等吗？你怎么进来了？赵掌柜，我娘给你织1天的布，就给10文钱，你是不是欺负老实人？你觉得我该给你娘多少工钱呢？灵儿，别胡说。娘，你放心，我要的价格都是合情合理的。1天500两。500两。小丫头，你疯了吧？我这个作坊1天也就200两，你是来故意捣乱的？不，赵掌柜，孩子还小，不懂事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不要跟他一般见识。少废话，有事赶紧带着你这个疯丫头滚！赵掌柜，你难道真的想要你这作坊关门大吉吗？说什么？小丫头，你敢咒我？1000匹云锦，10万两的买卖，3天，你能织出来吗？我织不织得出来，跟你这个疯丫头也没关系。我看你就是找打。那我如果告诉你，我有一个办法，可以让你在1天之内做完1000匹云锦呢？你说什么？你碰过织机吗？你知道那个梭子怎么穿的吗？没有，但是我的这个方法不需要人亲手去织。这，灵儿，你不要再胡说八道了，快跟掌柜的赔个不是。我没有胡说八道。赵掌柜，我刚才简单算了一下，你这里所有的织布机加在一起，3天3夜不睡觉，都织不出来1000匹布，更何况是复杂的云锦呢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简单，你只要按我说的做，1天之内1000匹云锦如数奉上。只要1天呐！否则你和你这作坊只有死路一条。你哟，我当是哪路的神仙在这指点江山呢？原来是我们方家柴房的小废物呀！怎么在府里装神弄鬼还不够，又跑出来坑蒙拐骗？方少爷，这小丫头也是你们方府的人，是不是这儿有毛病啊？这小贱人在我们府上就是干粗活的，1天学堂没进过，不认识的字一大箩筐，连自己的名字都不会写，说她半疯半傻，不足为过。方文杰，她好歹是你妹妹，你怎么可以这么说？呸！
你一个贱婢生出来的赔钱货，也配叫我哥哥？他还配姓方？我是没有上过学，也不会认字，但是方家可是花重金请先生教你。听说你连三字经都背不熟呢，家里的账本你看得懂吗？你这败家子，除了挥霍家产、仗势欺人外，你还会干什么？方家有你这样的蛀虫，真是离败落不远了。赵掌柜，你听见没？他就是个满嘴胡言乱语的疯子。你要是信他的话，就等着赔光棺材本，出去要饭吧。赵掌柜，你不信我的话，那就等着苏州那些老人们拿着契约找你赔钱吧。到时候我就看着你关门倒闭。娘，我们走。哎，等等。那你说说看，到底有什么好办法？执笔伺候。拿上拿上。这是什么鬼画符啊？这弯弯绕绕的像只鹿啊，这能织布？这画的什么呀？我的娘啊，这简直就像癞蛤蟆身上插18根烧火棍。灵儿，你这画的倒不像是织布机，到底是什么？我这叫蒸汽纺织机。蒸汽？啥叫蒸汽？看到那壶口冒的白烟了吗？水烧滚了化成气，就是蒸汽。哦，你这个小贱种的意思是烧一壶开水就能织布？赵掌柜，他这是把你当3岁小孩耍呢！混账东西！你这个疯丫头，竟然敢戏耍我！看我不打断你的腿！赵掌柜，息怒，孩子只是发烧烧糊涂了，胡说八道，我这就给您赔罪。发烧？我看是这小贱种把脑子烧成浆糊了吧？连烧水织布这种鬼话都编得出来啊！柳氏啊，我好心让你上工，你这个疯丫头竟然敢用这鬼画符来消遣我，拿我全家的性命和这作坊几十口人的饭碗开玩笑！对不起，掌柜的，我们再也不敢了。娘，不用求他，要是能救活这作坊，也是在救我们自己的生路。赵掌柜，你若不信的话，你敢不敢和我来个赌约？赌约？这可是你自找的，我不给你点教训，别人还以为我好欺负。说吧，赌什么？就赌我能不能按照图纸把机器造出来，我们当场试机。如果他织不出1寸云锦，那我便赔你所有损失，10万两白银，1分不少。10万两，小丫头，你可知这10万两白银是多少数目吗？啊，你和你娘卖个180回都凑不出一个零头。灵儿，这个赌约不能打。柳氏，这小贱种在这妖言惑众，是不是你教的？故意给我们方家找麻烦，丢我们方家的脸。赵掌柜，你都已经被逼上绝路了，难道这样稳赚不赔的赌局你都不敢吗？掌柜的，横竖是个死局，试试又何妨？万一呢？好，我赵某就跟你赌这一把。好，你们都作死是吧？柳氏、方灵儿，你们闯下这么大的祸，我们方家可不背这个锅。我现在就回去告诉我娘，把你们从方氏除名。灵儿，你真的打算这么做吗？娘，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让你失望的。
装好了，你们可以出来了。就是这么个怪东西，疯丫头，你赔钱吧！这什么东西啊？没见过。就是这么个怪东西，疯丫头，你赔钱吧！赵掌柜，我还没启动呢，你急什么？气什么动啊？生气呢？我看这个东西根本就不会动。烧水来之不，这8辈子也没见过这么稀奇的事儿啊！怕不是障眼法吧？听说这小丫头会妖法。啊，疯丫头，你现在认输还来得及。赵掌柜，赌约既立，无反悔之理，你就等着瞧吧。哼，我就不相信这烧水的玩意儿还能织布。哎，你们方家也算是大户人家，那10万两银子就让你爹来赔。好大的狗胆！敢坑方家！娘，你看他们呀，在这捣鼓半天，就架这口破锅，还敢赌10万两银子。柳氏，10万了，你怕不是失心疯了吧？还是说你想故意打赌坑害方家？这再怎么叫，也就是个烧水壶。娘，我看呀，这死丫头就是对我们怀恨在心，想让我们故意赔10万两银子。赵掌柜，我今天就把话撂着，这2位的所作所为与我们方家没有任何关系。你最好现在就把这2个招摇撞骗的东西绑了，扭送官府。疯丫头，你都听见了，若是不成功，要么出10万两银子，要么我去报官，抓你们坐大牢。赵掌柜，他们2个，一个败家纨绔，一个无知泼妇，你信他们？放肆！你们娘俩什么身份？一个卖身的丫鬟做了小妾，和一个柴房里出生的丫头片子，本来就不配进入我们方家。我是方家的当家主母，现在我就宣布把你们2个踢出方家。好啊，我们求之不得。不过，到时候等我这蒸汽机运转起来，家吃百两的时候，你们可别哭着求我们做回你们方家人。好啊，那今日诸位都做个见证，说这破玩意儿真能织出1寸云锦，我和我娘就从这儿爬着出去。我们娘俩虽人微言轻，但说出去的话泼出去的水绝不反悔。没错。疯丫头，我不管你是不是方家的人，今日这玩意儿要是出不了云锦，我就用你们母女俩来抵命。时辰就快到了。我就说吧，这一堆破烂做的废物，就和造它的主人一样，是个彻彻底底的废物。你说你倒腾这么半天，结果就给我们看这个。赵掌柜，你不会是被这个丫头灌了什么迷魂汤，还是你根本就眼瞎啊？疯丫头，你现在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急什么？蒸汽压力尚未达到峰值，只是系统预热，主传动还未。够了，满嘴鬼话，你还要编到什么时候？赵掌柜，你还要被这死丫头糊弄到几时？柳氏，你睁大你的狗眼看看，你都生养了一个什么东西，在这里满口胡话。今天赵掌柜就算饶了你，我也要把你们2个乱棍打死，以儆效尤。
混账！我怎么可能会饶了他们？我现在就把你们扭送官府，告你们行骗欺诈之罪！来人，给我绑了！我认同我女儿，放开她！我女儿说行就一定行的，你们放开我娘！有事啊？要我说，你就是个疯子，生出来了个疯女儿。这东西啊，她连动都不会动，连个屁都不会放。幸亏我儿子及时叫我来，把你们从方家除名。就算你们被大牢里的老鼠吃了，也跟方家没有任何关系。张掌柜，都是我的错，我女儿还小不懂事，求你放她一马，送我去坐牢，一切后果我来承担，放过我女儿。现在知道怕，完了！今日你们母女俩一个都跑不掉，一起下大狱吧！赵掌柜，千万不能放了这个丫头，现在就拉她去官府，打她80大板，打死拉倒！就是呀，打死了我们也不收尸。我说了，再等等，你们放开我！等个屁！押走！是。天老爷，真的织出云锦了！这什么怪东西？居然真能织布！这怎么可能？方灵儿，你做了什么？这怪物怎么突然开始织布了？妖术，这体是妖法，寻常织机怎能如此？赵掌柜，你验验，这云锦可还入得了扬州老爷们的眼？这真是天公之作呀！照此速度，何须3日，1日足以织出千匹，真让你说对了。赵掌柜，我先前说过，我娘1日工钱500两，您还觉得荒唐吗？荒唐的是我有一石泰山，500两太值了！快取现银！是。 500两，真金白银呐！哎呀，这小丫头神了呀！这娘俩一定是要翻身。灵儿，这些真是给我们的吗？娘，我说过会让你过上好日子的，这才刚刚开始。灵儿姑娘，啊不，小祖宗，这宝贝织机卖给我，价钱嘛，2000两，啊不，3000两一台，你先给我做3台。织布机我可以多造，不过我不卖。小祖宗哎，3000两一台也不卖？我卖的是专利，换句话说，一台机器织出1寸锦，那我便要收3成。只要机器不止，银钱便流水不绝。赵掌柜，你可愿意？愿意。灵儿小祖宗不仅手巧，心思更是通透。我们这就立契。不行，这契你不能和他签。没错，他是方家的，这银子、这手艺、这织机的分成，通通都是方家的。你们简直是欺人太甚！方才还想把我们从方家出名，现在看到有钱了，怎么又不除了？这银子、这手艺、这织机的分成，通通都是方家的。你们简直是欺人太甚！方才还想把我们从方家出名，现在看到有钱了，怎么又不除了？我说要把你们除名，只是口头一说，并无文书凭证。就是，你们现在
还都是方家的人，这些东西都给我娘保管。这银子、这图纸都是方家的。赵掌柜，你也看到了，钱和图纸都归方家，那么你要的蒸汽纺织机，就找他们造吧。什么？方夫人，方少爷，你们二位能造出这个蒸汽织机吗？我才不研究这么奇怪的东西呢。但是这个丫头会做，她就得给我们方家做工。没错，谁要是想要这奇怪玩意儿，都得来我们方家排队交钱。你想让我给你们方家做工，做吧。方灵儿，你可姓方，竟敢背叛方家，简直大逆不道！没错，你们要是再胡闹的话，信不信我以方家家主的身份把你们俩进猪笼？你们两个平日里就爱欺负我，现如今又来抢我们的银子和图纸，凭什么？就凭你们是方家的人，就没有理由说不。那我现在告诉你，不，我不会给你们方家做任何东西。赵掌柜，你要的纺织机恐怕是拿不到的。你们俩人造不出蒸汽机，还想抢人家的图纸和银两，要不要脸呐？赵掌柜，这是我们方家的家事，还轮不到你来管吧？哼，家事？你们抢的是我的救命图纸，不还我财路，还抢我银子！你们这两个不要脸的东西！来人，打！是。不还我财路，还抢我银子！你们这两个不要脸的东西！来人，打！是。死你！疼死我了！娘也疼啊！都怪彭灵儿那个小贱种！让我人孙保重！你们两个仗势欺人，强占钱财，现在还想怪我赌？但如今这般下场，是你们活该！刚才有人说，要是怪物机器能织出布，那么就爬着出去。爬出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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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爬就爬，方灵儿有事，这是没完。灵儿，娘真的觉得像在做梦一样。这些银钱，再加上你约的分成，这样咱们娘俩以后真的能过上好日子了。但是娘，要想过上真正的好日子，咱们就得离开方家。等方德回来，灵儿这就帮你赎身。想得美！哼，你们吃方家的饭，要砸方家的锅，你们简直就是方家的败类！就是，别以为你们挣了几个臭钱，就敢不把方家放在眼里。去，把这两个忘恩负义的贱民给我绑了，把银子抢过来。是。不准拿！这是灵儿费尽千辛万苦自己挣的。哼，她一个小丫头片子，有什么本事？不过就是一些变戏法的障眼法。把银子抢过来！是。不准拿！这是灵儿费尽千辛万苦自己挣的。哼，她一个小丫头片子，有什么本事？不过就是一些变戏法的障眼法，骗得了别人，骗不了我。就是，你们吃的、住的、穿的，哪样不是方家赏你们的？你们是方家的人，你们挣的一分一毫都是方家的。看来你们今天挨的打还不够多，想在家里接着窝里耗。今日
你让我娘在众人面前颜面大失，我现在就教你什么叫做长幼尊卑，什么叫做方家的规矩。夫人少爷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不要动我的灵儿。娘，你不要说他们，你我都一样，他们没有资格动我们。哼，好一对嘴硬的贱骨头，给我上！打！住手！住手！打打闹闹，成何体统？我才去皇家行宫半月，你们就在家闹翻天了！天，您终于回来了！您要是再晚一步，这2个贱种真的要把方家的天给捅破了。老爷，是啊，您都不知道这几个月我和我儿为了家里受了多少委屈。哎，你这脸怎么受伤了？谁打的？都怪他们俩！今日这小丫头撺掇柳氏去制造作风闹事，竟然跟人要赌10万两银子，说什么能做出新式织布机。就是，我和娘好心阻拦，他们2个竟然勾结外人对我们动手。混账柳氏，你带着死丫头出去招摇过市，还赌10万两，你眼里还有没有方家的规矩？老头子，你怎么不分青红皂白，就怪我们呢？你叫我什么？你听好的，老头子，是他们逼着我娘出去做工挣钱，我与别人打赌也是为了我娘，跟你们方家无关。怎么回事？平日里这丫头胆小如鼠，如今她怎么敢这样跟我说话？灵儿，你不要跟他吵，他对付家人的手段凶狠，我们不要惹他。娘，就是他们平日里欺负我们惯了，所以我们不能再忍耐。老头子，今日我来就是跟你们方家一刀两断。你说什么？死丫头，你是不是活腻了？我们就是想要好好的活着，所以才要离开方家。你给方家惹了那么大的祸，还想走？看我不打断你的腿！老爷，你怎么能听他们一面之词呢？你可曾问过我们打赌的结果？这还用问吗？一个黄毛丫头，懂什么织物啊？比试输了10万两，你们拿命赔呀！老爷，我们并没有输，灵儿她确实造出来了，叫蒸汽织布机。赵掌柜当天就立了契约，还有这些银钱。这个就是蒸汽织布机的图纸，你好好看看。这什么鬼东西？这个是莲儿画的蒸汽织布机的图纸。狗屁图纸！要我看的话，就是他妈邪门歪道、奇技淫巧，根本没用。老头子，明明是你自己什么都不懂，还盲目自大，污蔑别人的本事，都是奇技淫巧，你懂不懂？这叫科学。老头子，明明是你自己什么都不懂，还盲目自大，污蔑别人的本事，都是奇技淫巧，你懂不懂？这叫科学。科什么学？口无遮拦，目无尊长，女子就要遵从3从4德。你娘没把你教好，看我今天来教你。你有什么资格教我？男女生来就平等，我们凭本事赚钱，合作之要。老爷，莲儿说的句句在理。住口！看来是我平日里太纵容你们了。都去祠堂给我跪着，跪到想明白规矩在为止。带走。等等，
老头子，这是你建造行宫的图纸？快说，这谁绘制的？你给我拿来！哼，这可是皇室行宫修建图纸啊，可是尚书大人亲自督办绘制的，而且是一个黄毛丫头能看的。那我就告诉你，老头子，主梁跨度15丈，截面却只要12张荷载设计。更致命的是，此处用了悬挑结构，安全系数不足1、2点。你在说什么鬼话？你是不是疯了？那我告诉你，行宫要是按照这个图纸施工，不等建成就会塌。胡说八道！要是按照这个图纸施工，不等建成就会塌。胡说八道！这图纸可是尚书大人亲自督办绘制的，更何况我方家世世代代修建房屋，你一个8岁的黄毛死丫头，你懂什么呀？竟敢在我面前逞能！爹，我看这死丫头是见不得我们方家好，想咒我们家破人亡。老爷，这个小丫头片子跟她娘一样，心思歹毒。您可一定要好好教训教训他们。哼，你要是再敢胡言乱语，就给我跪下！老爷，你们不相信莲儿，我信，要罚就罚我吧。我说这些可不是为了你们，只是想要我和我娘不跟着遭殃。行宫一旦出事，可是诛9族的大罪。反了你了！老头子，今日我来就是给我娘赎身的，现在钱已经给你们了，我们这就走。放肆！你们生是方家的人，死是方家的鬼，岂能你们说走就走？想走没门儿！来人，在，把他们2个给我押起来，看我不活活打死他们！是。方德何在？给本官滚出来！大人，大人！方德何在？给本官滚出来！刘大人，小人方德见过刘大人，不知大人深夜降临，有何要事，请您示下。方德，本官知道你方家几代人营造砖瓦，才举荐你承建皇家行宫，可如今工期延误已逾半月，你可知罪？刘大人呐，这半月以来，小人一直在行宫监工啊，丝毫不敢懈怠呀。我们一定加快建设速度啊！若只是工期，还能饶你一条狗命。今日工部尚书亲往查验，发现正殿储粮不稳，东南角柱廊已有明显清侧。什么？行宫乃圣上居所，一砖一瓦都容不得有半点差错。你竟敢造出如此摇摇欲坠的劣功！哼，你是不是无谋不轨，想谋害圣上？不，大人冤枉啊！小人都是按照工部颁下的图纸，丝毫不敢逾越呀！大胆！你的意思是，工部尚书亲自绘制的图纸有差错，还是我工部派出的监官眼睛都瞎了？小人失言，小人不敢，求大人开恩。工部尚书亲自绘制的图纸有差错，还是我工部派出的监官眼睛都瞎了？小人失言，小人不敢，求大人开恩，我插言补救。补救？晚了，还有3天，偌大的行宫，你怎么补救？尚书大人有令，再给你最后1天，若是不能反攻重建，
将以欺君罔上、延误皇宫之罪论处。不止你一人，方家无论男女老少，满门抄斩，鸡犬不留。哎呀！请大人回禀工部尚书，方家的差事我接了。一个小小的黄毛丫头，也敢妄言监造皇家行宫之事，你们方家这是在戏耍本官吗？我这东西休得妄言，快给刘大人赔罪！风铃啊，你自己要找死，不要拉上我们全家一起啊！就是，还不赶快跪那磕头，给刘大人磕100个响头！灵儿没有胡说，灵儿既然已经接手，就一定可以。大人，小女没有胡说，不信你问了方德，方才我有没有说过，工部大人绘制的这份图纸本身就有问题。哦，难道真让这丫头说对了？图纸真有问题，她怎么可能看得出来？老爷，你怎么了？这个丫头连学堂都没有上过一课，几个大字都不识，你不会相信她真的能看懂这个图纸吧？对呀，爹，她就是懒猫碰到死耗子，你不能听她的鬼话呀！要是按照那张图纸施工，结构用料自然无法承重，除非立刻修改图纸，改进支撑与夯筑之法，否则行宫必然会坍塌。你还敢放肆！尚书大人乃京城第一建造师，此图经皇上亲自首肯，岂能容你一个黄毛丫头信口雌黄？方德，你们方家是不是都活腻了？不，刘大人，是小人缺失家教，小人现在就收拾这个黄毛丫头。来人，是。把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野种，还有他这个娘，给我拖到后院锁起来。是。对，没有老爷的命令，谁也不准把他们放出来。快去，看看他们还懂不懂规矩，还长不长记性。你们这是自寻死路！若是还想活命，现在就该把我放开，或许还有一线生机。拖下去！方德，小人在。本官再提醒你一次，明日天黑之前，如果不能完工，皇命如山，满门抄斩，绝无转圜。大人呐！爹，只有1夜时间，可怎么办呢？老爷，您别着急，再好好想想，还有没有什么办法？是啊，爹，您不会真被那刘大人吓傻了吧？不就是主梁不稳吗？重新修缮一下不就行了？你懂个什么狗屁呀！主梁要是出现了问题，那是1天能修好了吗？得拆了重建。什么？那3个月也建不好呀！老爷，那你快想想办法，这我们不能全家都去送死啊！若是还想活命，现在就该把我放开！难道那黄毛丫头说的是真的？爹，您是不是真被吓傻了？那死丫头懂什么建造啊？你还真信她？是啊，老爷，怎么就剩1天了？您要是拿银两去打点打点，说不准还有机会。你要是真给了那个丫头，都等于把咱们全家往刑场上送啊！是啊。爹，老爷，没事吧，爹？来人呐！快来人呐！老爷，你别吓我！你这死丫头，都这个时候了还敢吹牛？
等着掉脑袋吧！晦气！我看方家就要完了，把他们俩留在这等死，赶紧走！灵儿，方德是不会放过你的。明天我就去衙门认罪，就说都是我做的，让他把你放了。娘，你放心，我们谁都不会死的。娘，簪子给我。啊。开了，灵儿，我们快逃出去！不，娘，我们现在还不能走。为什么？灵儿，再不逃的话就没有机会了。娘，方家承建的是皇家行宫，就算我们现在逃出去，此生也只会是逃犯，抓回来也只有死路一条。而且那些参与建造的无辜匠人也都会人头落地的。那你的意思是，你要接手建造行宫？若想活命，恐怕就只有这个办法。娘，你相信我吗？娘信你。那我们趁着天黑，这就出发去行宫。走。快走！快！站住！你们这是要干什么？老爷，您怎么醒了？老爷，您怎么醒了？你们是方家人，难道也想逃？爹啊，公不就给我们1日时间，这就是死局。要不您和我们一起逃？现在逃还来得及。走！我是方家的人，死也要死在方家，谁都不许走！方德，你清醒一点，现在不走就是死路一条。爹，对不住，你想死，别连累我们。孽障啊！我们方家怎么养了你这么个没心肝的畜生啊！姐儿，我们走。都给我回去！刘大人有令，除了方德，方家所有人不得出入，违者立斩。方德，我们奉命送你去行宫，快跟我们走！没用了，就算是神仙下凡也修不好行宫了，我去还有什么用啊？那你们就待在这儿，等着尚书大人来砍你们的脑袋吧！完了，全完了，这回我们都走不了了。这刀都下脖子上了，咱们都得死。那个黄毛丫头能一眼识破图纸的异样，能在刘大人面前接下这杀头的差事，或许她真有本事，就让她试试。老爷，你疯了不成啊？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相信那个黄毛丫头说的话？对，他就是个江湖骗子，根本没有这本事。住口！横竖都是死，或许他真有本事，就让他试试。去把灵儿给我找来！老爷，老爷！柴房的门早已经被打开了，二夫人和小姐昨晚已经不见了。什么？快去给我找人！是老爷。那两个没良心的，知道方家要完，竟然逃得那么快。早知道他们能逃出去，昨天就该把他们宰了。爸，是我糊涂了，竟然还对他留有半分指望。什么图纸，什么本事，都是些骗人的鬼话。方家的列祖列宗，子孙方得不孝，这就以死谢罪。方德，你到底干了什么？你到底干了什么？大人呐，我们不想死啊！恭喜呀！真没想到你们方家果
我真有这般起死回生的本事，一夜之间不到就把行宫都修好了。什么？方主事有所不知，今日一早，上书吴大人亲临行宫东进，原本是要问罪的，谁料正殿那根问题主梁竟被修复，还加固了。这怎么可能呢？所用之法精妙绝伦，不仅解决了承重之危，结构设计甚至超过了原图，更稳更巧。方大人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我连门都没出呀，这怎么可能呢？老爷，这底是祖宗显灵了，帮咱们连夜把行宫修好了。对，祖宗保佑，不枉我们方家。这是那人画的图纸，本官也看不懂，就是这些技巧被匠人们运转操作，一夜之内便将正殿行宫全部修毕，还顺手修了其他几处殿宇，简直是太神了。是谁绘的这此图？哦，我想一定是深谙造诣的神人呐！不行，我一定要找到他。不必找了，你要的神人就在此处。你刚才说什么？我说，昨夜行宫所为是莲儿做的。此图是你所绘？你一夜之间就将行宫修好了？怎么可能？这死丫头懂什么？她就会一些江湖术法，众神怒，她能修皇家行宫？哼，鬼才信嘞！就是，大人明鉴，他们娘俩昨夜就逃出去了，肯定是在外无处可归。现在见我们方家没事儿，所以出来冒功领赏。在你们眼里，自然什么都不可能，但在我眼里，这不过只是运用基础物理解到工程体罢了。小丫头，你胡言什么？此事非同小可，冒领建造皇宫之功，乃是欺君大罪。就是，你在那瞎说什么？还不赶紧领罪！你想害死我们全家啊！就是，快跪着承认自己撒谎了，还想我打断你的狗腿？莲儿说的没错，昨晚我们并没有逃走，是去了行宫。大人，这功我也不想领，只要行宫安然无恙，朝廷不再降罪，我和我娘这就离开。爸，狐狸尾巴露出来了吧？就是想冒领功，离开我们家，然后撒这种弥天大谎。就是，大人，这死丫头满嘴胡言，欺诈罔上，这该当何罪？快把他们都抓走！小丫头，本官最后给你一次机会，赶紧认错，否则我就不客气了。我没有错，为何要认？哼，那本官就秉公执法了。方德，虽然你们方家修正了行宫，但这死丫头冒领功劳的罪过，岂能轻饶？来人，把他们两个抓起来！是。报！尚书大人加急谢见，主令当面呈交刘大人。刘大人，尚书大人说了些什么？尚书大人说，据行宫匠人禀报，拯救行宫危局之图谱、器具及重修功法，皆系一名8岁女童所授，她叫方灵儿。什么？什么？怎么，尚书大人的亲笔信在此，白纸黑字，你们还敢有疑？小人不敢。灵儿姑娘真乃神童，不，是奇才。尚书大人对您赞不绝口。明日亲临府上，一则犒赏，二则想亲眼看看你手中还有没有其他精妙图谱，
器械。这些图纸器械，不过只是应急之用。如今危机已解，我和我娘只想离开方家，才不要见什么尚书。你说什么？哦不，刘大人，小女刚才只是一时紧张，胡言乱语了。明日小人定当携小女恭迎尚书大人呐。这时会将家中的图纸啊器械如数奉上，绝不敢怠慢的。那你们好生准备。灵儿姑娘，明日静候尚书大人。告辞。告辞。明日尚书大人就要来我方家，那我方家可是要一飞冲天了呀！哎，灵儿，哎呀，灵儿，你可是立了大功了呀，真是我方家的福星啊！老头子，我修行宫可不是为了让你飞黄腾达的。如今我们恩怨已清，我和我娘这就……哎，这可不行啊！灵儿，你要是走了，明日尚书大人来了，我该如何交代呀？刚才好像是你自己答应的吧？我可没答应。尚书大人那边，你自己去应对吧。拜拜。我这就办。哎呀，灵儿，你就留下来吧，以前都是我对你不好。柳氏，不，新玉，哎呀，夫人呐，你劝劝灵儿吧，以后我会改的。你起来说话。不，你不答应，我就不会起来的。老爷，你可是方家的家主，你怎么能给他们两个跪呀？是啊，我看那丫头就是歪打正着，撞了狗屎运。你还真信她是神仙下凡啊？最应该给他们下跪的是你们俩，还不快跪下！老爷，你竟让我们给这两个贱人下跪！是啊，爹，不管他们两个做什么，他们都是出生地界的下等人，怎么能受我们的礼？混账！平日里方家长方家短的，一到大难临头，卷起心软，撒腿就跑啊！平日我不在家，你们就为难欺负灵儿和仙玉呀！他们都不计前嫌，还帮助我们方家，让我们方家一马当先，平步青云的。老爷，哎，爹，跪不跪？快点儿！给我磕！磕！再磕！磕！磕！够了，不要再磕了，我们不稀罕。哎呀，灵儿，这才磕了10几个，得磕到你消气为止。老头子，你也算是一家之主，这样欺负家人，算什么本事？灵儿，这不是为了让你消消气吗？灵儿，以后你就是我方德的嫡女，方家的继承人。仙玉，以后啊，你就是我方家的当家主母。不行，老爷，我才是你明媒正娶的妻子，他柳新玉就是个丫鬟出身的妾，他凭什么当方家主母？就是爹，我才是方家唯一继承人，她一个丫头女流，怎么配当继承人？祖宗都不愿意。祖宗？
我是方家的家主，我说了算。哼，王氏，把你掌管的钱粮地契、金银票据，还有库房钥匙，统统交出来！不行，这是我管了20多年的家事，不给！我不给！拿来吧你！仙月，以后这个就交由你来保管。王氏，你的好日子到头了，带着你的好儿子滚出正屋，住进逼灵儿和仙玉住的地方，柴房。娘，喝水。那对贱人用我的屋子，穿我的衣裳，使唤我的奴才。文杰，你得替娘想想办法。娘，我能想什么办法？你呀你，怎么那么不争气？动动脑子！你总不想跟娘一直住在这个破柴房吧？娘，我有什么办法？臭东西！这些年，娘从来没有让那个死丫头上过学，给你请了多少教书先生，怎么还是比不过她呀？这些年，娘从来没有让那个死丫头上过学，给你请了多少教书先生，怎么还是比不过她呀？那我本来就不喜欢读书嘛。再说了，那丫头会的东西书上也没有，我怎么和她比呀？正经办法不会，歪门邪道也不会啊。娘，你想干啥？明天，尚书大人会来方府，这是我们绝地反击的好机会。我们要把一切都夺回来。我才是方家的主母，你才是方家的继承人。我们要把他们娘俩踩回泥里。我听娘的，让他们死无葬身之地。可是我没有什么办法。想弄死他，我有办法。大人，您公务繁巨，何以亲临这商贾之门？不过是个有些技巧的小丫头。技巧？本官要的就是她的技巧。如今北境烽火不息，东南倭寇侵扰，朝廷急需能守国门、能退敌寇的国之利器。工部要是再拿不出像样的东西，本官这项上乌纱也保不住了。大人苦心，小人明白。只是将如此军国大事寄望于一个女童，是否太过？若行宫重修工程真是那女童所为，那她就是我大夏百年不遇的天纵奇才，是天赐我朝的瑰宝。大人，若她只是侥幸，不是欺世盗名；若是她徒有虚名，哗众取宠，那本官就用她这颗脑袋以正视听，以儆效尤。冒民方德，叩谢大人莅临寒舍，方家上下蓬荜生辉。都起来吧。谢大人。你就是方灵儿？是。灵儿姑娘，尚书大人亲至，就是为了查验你的营建巧技之时。大人要看的图纸和器械模型，可以准备妥当。妥当了，妥当了，早就已经准备好了，只等大人指示。这些东西
本官怎么看不明白？不会是糊弄本官的吧？灵儿，快给大人详解。那小女就给您讲解一下吧，您能听懂多少就算多少吧。大胆，跟尚书大人回话，敢如此无礼！无妨，童言无忌嘛。莲儿姑娘，请讲吧。大人请看，这是改进后的多重华灯组，不同大小的轮装配合，毅然也可以吊载千斤重物。这些杠杆通过改变支点位置与力臂长短，可大大减轻人力。还有这个自稳联动舱，瞧瞧他那得意的样子。娘，你等着，这丫头死定了！真是构思精巧，化繁为简，切合实际，妙，实在是妙啊！大人过奖，小女只是懂得一些微末之技，能得到大人的赏识，实在是方家有幸啊！耳听为虚，眼见为实。今日不虚此行，工部历年营建，费力耗材之处颇多。若将此等巧思用于军械资助运输、城防工事修筑，我大夏何惧外敌侵扰？莲儿姑娘，你可真是天赐我大夏的神童啊！这些都是你一人所想所知。不，大人，这些都不是他想的，全都是剽窃学生我的思想。屯姐，你在胡说些什么呀？这些图纸和器械，怎么可能是你的构思？爹，儿子并未撒谎。您想想，这些年方家花了多少钱供我读书，而这方灵儿一天学堂没进过，一个大字都不识，怎么可能一夜会这么多东西？这灵儿一夜之间变成这样，确实有些蹊跷。灵儿，你不是跟娘说高烧做梦是梦里的女神告诉你的吗？你们听听，女神仙托梦，这说的什么话呀？多荒唐啊！戏文里都不敢这么编。是啊，尚书大人，这荒诞之言岂能相信？而且她小小年纪又是女流之辈，不是窃取我的构思，怎能说得通？女神仙托梦，这说法未免太荒诞了。莲儿姑娘，你可有证实这些构思的凭据，或是师承，或是读过何种典籍？我总不能告诉他们我是从2026年穿越过来的，那比女神仙的说法还离谱。小丫头，此事可绝非儿戏。你若有真才实学，就自证清白；若是真的剽窃别人的才思构想，本官可不饶你。尚书大人，请息怒，此事小人定会问清楚的。文姐，为父供你读书这么多年，学到了几斤几两，肚子里有多少真才实学，为父怎么可能不清楚？你怎么可能会懂得这些营造技巧之术？是啊，如果你真的懂，为什么不早点显露？这些图纸都是莲儿自己亲手绘制，你可曾画过一笔一画，做过一损一毛？王文杰，你说你妹妹剽窃你的构思，无凭无据，怎能让人信服？孽子！你再敢在这胡说八道、污蔑你妹妹的话，你是想连累方家吗？爹，你眼里只有这个神头，你何曾真正问过你儿子？
日夜苦思，屡屡重试，失败了无数次。我的这些间隙你问过吗？你只会逼问我，你怎么不问问他？方灵儿，现在你能拿出最初的设计手稿吗？手稿我当然有，这就起来给诸位看看。诸位看，灵儿，你这是什么鬼东西啊？啊，怎么回事？我的图纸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他人请看，这分明就是儿童戏法。他连一张像样的草图都拿不出来，如何制出如此精妙的器械？是啊，大人，这胡乱涂鸦的才是一个8岁女童能画得出来的。他这不是剽窃，是什么啊？这图纸和这些机械根本对不上，这算什么狗戏？看来这小丫头果然在欺瞒本官。方德，这怎么回事？这难道真的是灵儿剽窃了文杰的构想？灵儿，你说话呀！我也不知道我的图纸为何变成了涂鸦。不过包文杰，你说我剽窃你，难道你能画出这些图纸吗？我当然能。此乃应用杠杆原理，力臂越长，所需之力越小。此处滑轮组定滑轮改向，动滑轮省力，借重力之功，以补人之不足。大人，这才是学生多年的心血。方灵儿这贼子，趁我疏于防备，偷走了我藏在书房中暗格的底稿。你说什么？柳氏，你少在这装聋！你给我听好了，你女儿就是个贼，有其母必有其女。你偷我男人，你女儿偷我儿子图纸。方灵儿，当初我就怀疑，如此不要，怎么可能懂这？原来是你窃取你兄长的构想图纸，还想回来吗？好一个神童，竟如此欺世盗名，简直是找死！这灵儿还不赶快跪下认错呀！二位大人，此事小人确实不知情啊！住口！你重刑骗，你们方家都逃不过责罚，而这丫头伪造天才之名，欺瞒上官，戏弄朝廷，该当何罪？来人，将此欺世盗名、胆大包天的小贼给我拿下！尚书大人，若是要杀我的话，北境和东南，国门难守，大夏覆灭，始于今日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朝廷的军事要务，你是如何知晓？想必大人今日亲临方府，就是为了这事，对吧？就算你猜对了，可你沽名钓誉，并无真才实学，还不该杀吗？没错，沽名钓誉，欺瞒朝廷的人是该死，不过不是我，是他，方文杰。你这个死丫头，死到临头还嘴硬！大人，您别听他瞎说，现在就砍了他！放肆！你这是在教尚书大人做事吗？不，小人不敢。我只是觉得这丫头死不认罪，确实该死。不，小人不敢。我只是觉得这丫头死不认罪，确
确实该死。方文杰，既然这些图纸是你心血所凝，那么就请你当着尚书大人的面，依你所绘之图，将这器械当场恢复原状，如何？方文杰，你是不敢还是不会？儿子，别怕他，图纸你已烂熟于心，这些只不过是拼凑的东西，娘相信你。好，学生这就展示。学生装好了。混账东西！你这堆破烂是什么？这就是你了然于胸的构思，这就是你指控他人剽窃的凭据。文杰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不是说这图纸是你的吗？怎么自己都组装不起来？难道你在欺骗我们？怎么可能，老爷？尚书大人，杰儿他只是一时紧张，求尚书大人再给他一次机会。还敢欺瞒尚书大人？看他那个德行，再给他10次机会也不中用。是他在暗处给这些零件做了手脚，他肯定偷偷换掉了某些榫卯，或者磨坏了接口。方文杰，你还狡辩？这些部件无误，错的是你。你胡说什么？看来的确有人连夜帮了你，不过你只懂死记硬背，不懂其中运转原理，更别说用这双手去拼凑。现在你还敢说这些图纸和机械是你自己构想出来的吗？文杰，现在还有什么话要说？现在就给我们一个交代！这些零件本来就是坏的，不信你让他来，他也装不起来。方灵儿，这些零件你可能原样装回。若是我现在原样装回，即便成功，恐怕他们也不会服气的吧。大人，看见了吧？这丫头就是怕了，装不回来就直说。就是不能原样装回，便是你心虚，这足以证明这些零件就是你破坏的。尚书大人，不如我换个法子，用这堆散乱的零件组装一个新的东西出来，如何？新物品？方灵儿，你吹牛也不怕斩着舌头？我看你就想胡乱拼一个东西来蒙混过关吧。尚书大人明鉴，他这就是黔驴技穷，耍无赖呢。我相信你，他既然说了，就一定做得到。大人，事已至此，恳请大人再给小女一次机会，让她试试吧。方灵儿，本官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若用这些零件装出的新东西不能运转，毫无用处，那本官就将你们方家抄家问斩。啊！灵儿，你到底有没有把握呀？可千万不能装乱了，咱全家人的性命都在你的手里呢！你个死丫头，你自己死就算了，还要拉上我们全家当垫背的。就是，他就是故意的，故意想害死我们。灵儿，我相信你。大人，他会不会再耍咱们一次？本官可没工夫陪他闹下去。小林，若是他造不出有用的东西，立刻血洗方家，鸡犬不留。
这是何物？在战场上可以一敌百。火器，这东西又沉小，还不如我们大夏朝的三阳火铳有威力。就是，大人明鉴，这丫头就是看事情快败露了，再编出一个什么骇人听闻的东西来糊弄你，简直就是垂死挣扎。灵儿，这东西为父闻所未闻呐，你觉得可靠吗？啊，此事关乎全家的性命，不可有儿戏呀！大人，此事匪夷所思，您看是真是假？方灵儿，你既称此物为火器，那就当场演示吧。若真有你所说之威能，一切谣言不攻自破；然若不能，你难逃一死。哎呦，儿啊，儿啊！杀人了！灵儿，你杀了你哥哥！灵儿，你真的杀了方文杰？娘，你放心，刚才诸位都看得清楚，我打的到底是什么？我打的到底是哪？静儿，娘，我没死啊！哎呦，你没事就好。没事就好。威力倍增，若以此物守我边关，何惧胡马铁蹄？哈哈哈哈哈哈！灵儿，娘就知道你一定可以的。祖宗保佑啊！我方得何德何能，竟得此麒麟女呀！哎呀，灵儿，以后你就是我方家的擎天之柱。灵儿姑娘，不仅是你方家之幸，更是我大夏之祥瑞，江山之救星啊！灵儿姑娘这样的奇才，岂能埋没于市井？立刻随本官进宫，面见圣上，为我大夏铸造国之重器。不必了。吴大人，不必惊扰皇上了。下官胡启正叩见太子殿下，不知殿下驾临，有失远迎，还望殿下恕罪。叩见太子殿下。叩见太子殿下。方灵儿，不得无礼，还不拜见太子殿下？是你呀！是你呀！你就是方灵儿？难道你认得本宫新任的国师？看来周同辉也穿越了，还摇身一变成了国师。他现在是位高权重，我要是贸然拆穿，只怕立时便有杀身之祸。回禀太子殿下，小女不认得国师，只是见大人气质非凡，一时失态。请殿下明鉴，小女自幼在深闺中长大，见识短浅，岂会认得国师呢？刚才冲撞了殿下与国师，还望恕罪。无妨，这小丫头瞧着倒是伶俐，颇有几分眼缘。别装了，从你见我第一眼，我就知道你认识成绩。我如今变了模样，你怎么知道？自从我看见皇家行宫的器械被人砍头的样子，我就知道这个世界除了我，还有另一个部分人。
除了你这位天才的机械工程师，还能有谁？周同辉，上辈子为了夺我的研究资料，害我性命。如今换了时空，你还想干什么？程姐，好不？灵儿，上辈子我们要了你的命，夺走一切，这辈子我依然可以随时要你。不过，杀了你有点浪费。你这脑子是个无价之宝，想夺命就乖乖听话，为我所用。不是，看来你和这小丫头很是投缘。据边关急报，北漠屡犯我境，今日本宫便备齐你们所需的所有材料，一人造出一把能够抵御北漠骑兵的火器。来人，将方灵儿带走。一人造出一把能够抵御北漠骑兵的火器。来人，将方灵儿带走。好，有人能越障伤敌，真乃是我大夏之神功也。灵儿姑娘，你的武器。灵儿姑娘，你若能造出此等火器，本宫重重有赏。若是徒有虚名，本宫连你和你的家人一同送入刑场。我以为是什么重武器，会有几分威力？啊！一炮平山？怎么可能？我先推进技术。周同辉，你跟我的差距，比你自己想象的要大得多。现在你明白了吧？上一世，你对我的嫉妒，只是出于你的无能。好，此等神器，方属大夏所需。我宣布，这场比试，灵儿姑娘获胜。殿下，臣请求再比一场，到战场上实战。你是想要上场实战，还是想要趁机害死大夏守关的将军啊？灵儿姑娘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殿下，国师大人的迫击炮，当发3次之后，炮管底部的延迟机关就会启动，炮就会当场自爆。那些士兵还能活吗？防线一旦陷入崩溃，敌军就会长驱直入，没错吧？不可能！国师是本宫偶遇的天纵奇才，是上天赐予我大夏的助力，他怎么会做出？殿下要是不信的话，就让国师亲自来射3次，看看这炮还是自爆伤人。你血口喷人！殿下，此女定是北漠派来的奸细，意图挑拨离间，破坏我大夏军功。她的话，一个字都不能信。国师若心中无鬼，为何不敢试？不如就试射几发，以证清白。这炮工艺粗糙，待臣回去先改进工艺，再回来比试。国师，你支支吾吾一再推脱，莫非是为灵儿姑娘输重了？这怎么可能？那还不赶紧再射！本宫今天还非要看这炮弹再射3发。太子息怒，臣照做便是。灵儿姑娘，你看，这不没事。灵儿姑娘，3发已过，你还有何话可说？请陛下明察，臣一片赤诚，竟遭此女如此污蔑，请陛下为臣做主，严正这信口雌黄、扰乱比试之人。小女方才说的是3发以上，
请国师大人再打第4发。若第4发后，此套安然无恙，那民女就甘愿认输，任由殿下与国师处置，绝无怨言。不是，既然灵儿姑娘心有不服，不如你便再射一发，让灵儿姑娘心服口服，彻底放心。打呀！怎么了，国师大人？是不敢打了吗？不是，打呀，让他看呀！哼，我给你们看个新玩意儿。你拿这是什么玩意儿？指着本宫？那是手枪，1颗子弹就能要了您的性命。什么？你想造反吗？凭我的见识和知识，这大夏的江山，你终于露出真面目。当初你绘制错误的行宫建筑图，让正殿主梁倾斜，我看你就是蓄谋已久吧。现在你还想用这种有问题的武器，我看你早就和叛军勾结好了。哼，不错，你确实聪明。我说过的，科学不分国界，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只要北漠的大军一到，边关大乱，朝廷震慑，我便趁机杀了皇上和太子，再给北漠分一些土地。个逆贼，不识社稷，真该千刀万剐！殿下，你也太高看他了吧？他以前就是一个卑鄙无耻的失败人，如今他这样的无名之辈，根本就不可能成功。给我闭嘴！杀了你！怎么了？现在只能代替自己。周同辉，我劝你还是放下枪，认罪伏法吧。贱人，以为自己很聪明是吗？灵儿姑娘，快躲开！太子，等我杀了这丫头，再来杀你。为什么？周同辉，你输的不是技术，是心。你永远在算计人，在害人，在走捷径，所以你永远都比不过我。多亏了你，识破了这个歹人的图计，救驾有功，你才是我大夏真正的天纵之才。想要什么封赏，尽管开口。殿下，我什么封赏都不要，我只想带着我的娘亲离开这是非之地。报！北漠联军突破云南防线，距京城已不足300里。什么？明日敌军将可攻入京城，国难当头，社稷危殆。难道你就忍心看着京城化为焦土，百姓处于危难之中吗？本宫恳请你留下，帮助朝廷抵抗外敌。太子为了社稷和百姓能够如此，或许将来有希望做个明君。太子殿下，小女可以留下，御敌护国。好，本宫现在就带你入宫面圣，让父皇任命你为新任国师，总领军器监造，抵御外敌。什么国师之位，我不要。我造气，非为权力，非为封赏，只为以武止战，以气慑敌，让将士少受些伤亡，让百姓国泰民安。灵儿姑娘如此大义，我大夏子民必将世代传颂。请殿下速速安排，我们这就奔赴前线，御敌报国，出发！